有 HiFi 发烧碟天后之称的陈洁丽即将举行个人音乐会，呢日佢就同有份表演的四位琴手进行彩排，亦都试唱一段大 show 佢嘅实力唱功啊！疫情关系， Lily 今次演唱会足足延期了一年有多，她就说今次成功开 show 是过往这么多次举行音乐会最期待的一次啊。经过了经历了这年几两年的时间，我会觉得哎呀要珍惜咯。所以在这一日即将到来的时候呢，我就很开心咯。可能以前會好驚啊咁，但係今次係嗰個期待同埋興奮係蓋過咗嗰個驚咯。Lily 今次選曲亦相當有心思，歌曲由70年代到今年先推出嘅新歌都會有，一共會演唱40首歌曲以上啊。今次應該係我記咁耐歌詞以嚟咁多場演唱會裏邊最個歌詞量記得最大嘅一次咯，因為今次揀咗好多歌係。我以前即其實都不是那麼熟悉的歌啦，在我過往的唱片和演唱會裡面都未唱過的，還有還會是有一些新的嘗試咯，新歌去到可能會是很新咯，很希望到時候可以給到在場的觀眾啦，哇為什麼 Lily 會唱一些那麼新的歌的這種效果出來咯。雖然音樂會銷情理想，不過 Lily 就說當期所限，到時就不會加長了。